为了把墨家拳法这一既古老又年轻的传统武艺发扬光大，造福社会，2000年，在林仲伟教授的鼎力支持下，以继承传统、弘扬墨拳为宗旨的广州市武术协会墨家拳会成立了。2006年，林仲伟教授90大寿之际，广州市众多武林同道齐聚一堂，为老寿星贺寿，表演了精彩纷呈的武术节目。时隔不久，在世界武林联盟的盛情邀请下，老人家豪情不减当年，率领一班徒子徒孙参加了在北京举办的长城武术节，并让徒弟们向各位武林同道演示了墨家拳的内外功夫。还以90高龄的老迈之躯登上了长城，浏览了天下第一关。
银须飘飘、鹤发童颜的老武术家的风采，赢得了众多武林同道的交相赞誉。北京归来，更在弟子们的协助下，进一步成立了以演武修文、传承国艺为宗旨的林荫堂国艺院，让墨家拳法的发展传播踏上了一个崭新的台阶。目前，墨家拳法不仅在民间拥有众多的爱好者和练习者，还传播到了学校和警队。在推广全民健身、维护社会安定、保护群众生命财产安全方面起到了积极的作用。在林荫堂祖师的家乡东莞市谢岗镇，墨家拳法的价值和意义也越来越多地受到各级领导和乡亲们的重视，正在制定各种推广计划，力争把具有鲜明的东莞文化烙印的墨家拳法推陈出新，发扬光大。即使在远隔万里重洋的海外，诸如意大利、墨西哥等，也有一大批的弟子门人在勤加研习。墨家拳作为中华武术文化的使者，在全世界范围的传播中，正呈现出方兴未艾之势。在一代代墨家拳传人的不懈努力下，现在的墨家拳法已经发展成为一门刚柔互济、养练结合、文武双修、四地井然的系统的传统学术，不仅有拳脚器械，还融合了传统的诗书画和练形、纳气、修神等内容，洋洋洒洒，蔚为大观。一切有违反世间的一切嘛，过去的像做场梦嘛，是吧？未来是在幻想嘛，现在像水泡一样的不实在嘛，一会儿就破了。啊，业力像影子一样的跟着你，有时好有时坏，是吧？人的一生，有时高有时低，像露水，有时候在大地，有时候在天上，是吧？露水，但是一刹那，其实人就是像电光一样。你应该这么看待人生和宇宙，你有这样思想，就不要太执着得啊失啊，不要太执着，那就会开心一些。这幅荷花是用手指来画的，它主要是指掌的八法，啊，符合季节的八法。为什么在这个纸上面画呢？因为这个纸是很薄的，你要控制好它的力度，不画透它，那就有一定的那个触觉感觉，就像那个推手一样的，你要有那个听劲的力量，你和这个纸要有互动，是吧？那它这个纸，你看这些勾，啊，这些按，这些薄点。这些暗啊，这些都是这样，颜色也是这么上去。那这个在纸上虽然是这样的，那在击击的时候怎么用呢？比如说他的拳过来的时候，直接这是点，是吧？这个荷花这一勾，直接勾嘴角，是吧？勾啊，往回的这些拍，就拍在耳背，就这些都是很阴损的一些方法，那不能拿着人来用啊，是不是？那你经常这个画，那你这个画的过程中，你的平面里面见方圆嘛，打的时候在立面里面见方圆嘛，它都要手中力量要运到指端，所以这个是一个文武相合的一种方法，啊，是以前那个北京一个关恒九关老，啊，他们那个有这个传授啊，我们有机缘接触一下，啊，这个是很好的一种方法。好似呢个龙字咁，佢抛出去呢笔抛不为之嘅呢一点，就系我哋讲嘅东方第一剑，就系点刺。咁入边呢个盘龙走势嘅呢个字形就系剑形，剑形同埋呢个剑法中间仲要有剑气，
咁呢个字入边嘅行气亦系相同。我哋呢家嘅功夫有文剑、武剑同埋无形剑。文剑就系书画，武剑就系兵器，中间嘅练气呢样嘢就系叫做气剑。传统的中华武术历经了5000多年漫长的发展与进化，作为中国优秀传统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它的内涵绝非是简单的拳打脚踢那么简单，而是包含了拳脚、器械、内功、外功、医术、商科、诗词、书画乃至佛道、医儒等诸多文化、艺术、哲学方面的内容。历代先贤通过不断的努力探索，把它归纳总结为12次例，为后人留下了一条系统学习研究博大精深的传统武术文化的光辉道路。从上面这些内容可以看出，传统的武术文化除了广为人知的拳脚器械、内功外功等内容以外，也包含了一些鲜为人知的大臣高妙的内容，诸如天文、地理、兵法、术数、迎合喜健身等等。这些隐藏在历史烟尘里的珍宝，正亟待我们这些后学者去加以继承、探索并发扬光大。先贤有云，诸法平等，无有高下，这就告诉我们，世间的一切学问、现象、事物都有着共同的本质。如果我们善于学习的话，就能从对外在表象的执着中解脱出来，领悟到世间万法的内在本质，让自己的内心充满自在的喜悦和智慧，主动地服务他人，造福社会。传统的文学、艺术、功夫里面包含了深奥的内涵，若能勤加研习，自不难得其三昧，在陶冶性情、强身健体、完善自我、开发智慧之外，更能为后来者传道授业解惑，传承国义、造福社会的宗旨和价值也就能得到完美的体现了。有志于学习探索中华传统文武双修之道的后学之士，于此当再三深思。Thank you.